这座陵墓比秦始皇陵还要大，修建时间长达107年。他就是大唐贞观之治的开创者，唐太宗李世民与文德皇后长孙氏的合葬墓，坐落于陕西省的唐昭陵。论知名度，秦始皇陵、武则天与唐高宗李治的合葬墓乾陵等一众帝王陵的名气都要比他大，但他才是真正的历代皇陵之冠。今天我们就来走进唐昭陵，一睹中国最大帝王陵的真容。唐代的帝王陵几乎毫无例外地坐落于陕西省中部的关中平原之上，在关中平原的北侧，从东至西，一众连绵的山脉组成了关中北山。李唐王朝在长安城建都近300年，有19位帝王都安葬在关中北山的山脚下，除唐昭宗李晔的和陵和唐哀帝李柱的温陵在河南偃师和山东菏泽，其余均在陕西境内。接下来我们近距离地走进昭陵，站在关中平原向北侧望去，昭陵的主峰独秀于群山之上。相传唐太宗李世民带兵打仗和狩猎曾多次路过这里，十分喜欢这里挺拔奇绝的自然风光，于是便下令在这座山峰上凿山建造陵墓，也开启了唐代帝王陵依山为陵的先河。而昭陵所在的这座山峰称作九宗山，宗意为小的山梁，而九宗山由9道山梁拱卫而成，也因此得名，也象征着九五之尊，九龙汇聚之地。就如现在我们所看到的，山体不多不少，恰好有九座山梁聚向峰顶。我们把地图缩小来看，你可能会发现更多的奥秘。在昭陵的陵区范围内，恰好被泾河、干河、小河3条河流环抱，地形北高南低，依次递减。昭陵主峰九宗山位于正中，被群峰环抱，这样的布局，即便是不懂风水堪舆，也不难看出这是一块宝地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秦始皇陵，脚蹬渭水，背倚骊山山脉，陵区范围已经相当巨大，足足有60平方公里。但是与昭陵200平方公里的面积相比，不足其1/3的大小。唐代的帝王陵都是坐北朝南，而秦始皇陵坐西朝东，各自都有各自的讲究。接下来我们来到昭陵的背面，也就是陵墓的北侧，陵墓的甬道便分布在这里，历朝历代的祭祀等各种活动几乎都在这里举行。我们通过航拍视频不难看出，昭陵宏伟的气象与唐太宗李世民的气质十分相符，同时这条甬道也是陵墓的中轴线，而在这条中轴线上或许还隐藏着一些秘密。它的中轴线向南延伸，正对秦陵主峰之一西光头山。在晴日登上昭陵主峰向南望去，依稀可见百余公里之外关中平原南侧的华夏龙脊秦岭。无独有偶，我们再次把地图缩小来看，分布在关中平原上的帝王陵沿这些陵墓的中轴线向南延伸，你会发现几乎毫无例外正对秦岭的某座山头。比如说唐玄宗李隆基的泰陵正对洛水的源头草甸岭，乔陵正对王顺山，也就是盛产蓝田玉的玉山，汉高祖刘邦的长陵正对翠华山，汉景帝的汉阳陵正对牛背梁，汉武帝的茂陵正对兵经顶。而这些也只是其中的一部分，这其中是否有什么玄机，我们也不得而知。昭陵还有一个十分特殊的地方，那便是在陵墓上修建栈道，这也是历史上头一次。长达400米的栈道直达九宗山南侧，南侧山体十分陡峭，这也是陵墓的防盗手段之一，但最终还是没能逃过唐代墓葬的终结者温韬的魔爪。除了武则天与唐高宗李治的乾陵，其他唐陵均被盗掘。昭陵的陪葬阵容更是相当强大，我们所熟知的门神秦琼、尉迟敬德，还有一众我们耳熟能详的名人秦琼、李靖、房玄龄、魏征等，几乎是在这里构建了一个地下的贞观盛世，陪葬墓高达200余个，也为历代之冠。在这里的一套文物可以说最能代表昭陵，那便是唐太宗李世民生前最爱的6匹战马昭陵六骏十克，也是这位文武双全的君主最具代表性的符号。他们分别是萨路子、全毛瓜、白蹄乌、特勒标、青锥、石伐赤，光是听到名字就觉得霸气侧漏。以上便是关于昭陵的介绍，一座被称作历代皇陵之冠的神秘古墓。